猫最想主人知道的8件事。1，每次你一直看着我，我都会很害怕，我觉得你是在凶我。2，家里可以不要放百合、杜鹃、水仙吗？我吃了就会中毒。3，如果你骂我，我就开始舔毛，不是我不听你说话，是我在缓解尴尬。4，我尿床真的不是为了报复你，是我觉得猫砂盆太脏太臭了。5，可以不点蚊香吗？每次闻到我都会很难受。6，每次你连续消失几天，我都担心你是不是打猎被怪物吃掉了。7，如果我一边看着你一边把眼睛闭上，不是我要睡着了，而是我喜欢你的意思。8，我这一生最多只能活到20岁，能陪你的时间不多了，可以少看那块发亮的砖头，多点时间陪我玩吗？